感情最怕的是我给你信任，你还我欺骗；人心最怕的是我给你真心，你还我敷衍。很多时候，现实就这样，你付出越多，最后输得越惨；你看得越重，最终被伤得越深。想告诉那些不懂珍惜的人，玩什么别玩弄人的感情，伤什么别伤一颗爱你的心，骗什么别骗信任你的人，这些你都还不起。我拿你当宝，你把我当草；我把你当唯一，你把我当之一。无论朋友还是爱人，你不把我当回事，那你的事关我什么事？作为朋友，你若诚意待我，我必加倍付出；作为爱人，你若真心付出，我必拿命珍惜。感情靠的是彼此珍惜，凭的是一起经营。掏心掏肺对一个人好，要看值不值得。一个人要是不在意你，就算你做的再多，他都视而不见。一个人要是把你放在心上，只要是你所愿所想，他就会尽全力去做。人不怕等，就怕等多久也是白等；心不怕包容，就怕怎么容也会心痛。别一直拿没空当理由，谁都不傻，都有想法。别总是用忙做借口，谁也不笨，都有感触。人是渐渐走远的，因为付出没被看重；心是慢慢变凉的，因为在乎的没人在乎；情是缓缓转淡的，因为给予的没人领情。伤什么都能，别伤人心；破碎了无法缝补，玩什么都行，别玩感情；结束了再无重来，选择离开不是绝情，而是得不到回应。放手离去未必轻松，只是不想让心再疼。这个社会真心那么少，你务必要放心里当最贵的宝；这个世界真情那么缺，你必须要用心对待，千万别挥霍。只有珍惜才配得上拥有，只有呵护才到得了永久。感情留给爱你的人，时间不要浪费在没有价值的事情上，感情不要消耗在不懂珍惜的人身上。人与人之间是否天天见面不重要，心里有你才重要；有钱没钱不重要，舍得为你花钱才重要。亲爱的，请记得，两个人的时候善待彼此，一个人的时候善待自己。